来到皇家兄弟 HP 啊，按下 like 订阅键盘以及开启小铃铛，可以接到更多通知。我们回到我们的动物园，这个是公鸡，这里就是这个 chicken nugget 鸡块，这里很多动物都被关在里面的，还有水，原来就是这些声音。因为呢，我们真的找不到，是高丽菜吗？还是怎样？真的找不到它。现在非常抱歉，我们只找到一个公鸡，我们还找到了一只 gold piece， 不知道怎么念，其实是这里的啦，大家有被吓坏吧？这个如果这里有笼子的话，那一定是在边边角角哦。我们走走看。到底在哪里呢？到底在哪里呢？这是猫鼬，这个才是猫鼬，这个才是猫鼬。然后这个是狐狸，哇，狐狸好可爱哦，小狐狸，猫鼬。看一下它的资讯。哇，猫鼬好多只，小小的。它的家长在哪里呢？这是一个故事书，这个是沙漠之狐，这个是一个小王子的一个故事书。哇，这里没有东西，在望什么？这是什么呢？这下面有鸟，这鸟到底是什么呢？好大只的鸟啊！蓝黄鹦鹉，对，蓝色金刚鹦鹉，蓝色金刚鹦鹉还在上面，因为它是金刚，所以它才会这么大只啊！想知道英文的话，就看TA 皇家歌地的教英文，我们会陆续更新我们的教英文系列哦。这是普通猕猴，因为是猕猴，所以呢，它的脸这么小。老鼠的脸啊，跟老鼠一样的脸。这个我以为这个是 monster， 因为我看到这张脸。然后就感觉是 monster， 这是长鼻浣熊，浣熊在哪？哦，里面呢、这个窝里面，它这是它的一个缩图。我们来继续看其他动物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看到了几个动物，真的太多动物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日本猴子，日本猴子。啊，这个好远。非常的抱歉，松鼠猴，但是日本猴子在里面，我们很难看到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松鼠猴，像松鼠的猴子吗？有像松鼠吗？大家觉得呢？大家有很多这种，然后呢，这里要摊着，这好像是那个墓园。我们还正在调查。哦，我发现这里有一个这个皇家兄弟 HPR， 按下 like 订阅键盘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我带你解锁更多动物吧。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